面试那天，正妹4号也不知道结果如何，但他知道这次的经历不仅让他学会了如何面对生活上的变化，更重要的是他明白了买房的决策不仅关乎现在，也是在为未来的可能性在铺路。正妹4号最终回到了职场，待遇比以前还好，压力瞬间小了许多，并且新公司有着他最喜欢的福利对他而言最重要的一条是员工进修专业证照考试，学费可以依照缴费单补助 1.2 倍，这能让他省下非常多的钱，他非常满意。下班的时候，他在捷运上滑 IG， 意外看见一则格言，非常的触动他的心。格言上写着：留白才有空间迎接惊喜。你应该买多贵的房子？我建议你降一个等级。先说结论如果你能买1000万的房子那可能先买个700-800万因为这样你缴完房贷后才有剩钱来做紧急预备金，未来如果要换工作什么的也才不会那么慌。嗨，我是买房阿元，订阅买房阿元，我先祝你老了有房也有钱。我们上个礼拜聊了想买房不要看太多新闻，如果还没看过的话可以看一下。那今天我想跟你讨论你应该买多贵的房子我们在前几集的节目已经讲了头期款的部分，那接下来我们就要来考虑你的第一间房子应该要买多贵的先说结论，我的建议是不要太贵对，不要太贵，你不要第一次就直接榨干你另一半什么有没的然后去做超负荷的动作。例如你现在薪水能够负担1500万的房子那我不会建议你直上1500万，因为你1500万的房子你再加中介费，你再加整理或什么，直接给它跳到1700多相对你来说会太硬。那如果是我会负担那个大概1000万1000到1100、1200可以接受程度的房子为什么？因为我要降低承担的风险来，我来跑个房贷的计算给你看这个是贷款计算机这个网络找一找都有。如果一样贷款30年我贷1000万，月付是3万1贷700万月付是2万2，那这中间就会差了1万块。不要说什么现在哪有700万的房子你就不要买双北甚至新北很大非常巨大的硬找还是找得到，中古还是找到。所以你要知道让自己留有余力这件事情的逻辑是这样，因为就工作不会很久嘛那也可能不晓得自己是不是喜欢这份工作或是愿不愿意在这间公司待很久，所以你应该要让自己保有余力，就是你缴完房贷生活费啥的，手上最好要剩一点钱，那不要就变成卡奴了卡债族这样，然后工作也做得不太开心，老板同事都跟你不对盘，你又不敢辞职就因为你还有房贷要缴，这样你会过得很痛苦我是过来人我知道很少有人第一份工作就可以做到自己真正喜欢的，然后一直给他做下去。就算你对现在的工作很喜欢，我跟你讲还是有可能会变的例如说你的主管离职，然后接主管的那个人是你上辈子的仇人，或者是说产业环境就变了，然后公司又怎样没赚钱什么没的开始裁员所以你要留钱在身上，让自己就算半年没有工作，房贷都还是很安稳的。为什么是半年？因为那个失业补助就是半年然后6成薪水，你这么年轻不太可能半年找不到工作，所以你就存个半年的预备金，然后剩下的钱就继续就该过年的日子该缴房贷就继续弄。不要忘了就是年轻就要累积自己的资产，所以你第一间买的房子不会住一辈子那按照现在的税制的话5年以后再说，所以你就尽量缴那个钱你缴进去的本金都会回来的最后你要知道辛苦只有前3年那这个辛苦的日子，我讲的辛苦是说你要保持工作稳定的状态就是最刚开始的前3年，因为当你缴了3年以后你接下来这间房子你就有非常多的技法可以把已经缴的钱拉出来用房子是金融商品，这个在我其他集有讲过。那这个时候你就不太需要去担心什么换工作之类的，因为你现在手上就有个随时可以调用的稍微大笔的钱。但是你就是要记得这几年能不用宽限期就不要去用宽限期，因为宽限期就是还息不还本，你申请宽限期然后缴个5年，你会发现你都没有还到本金那这个加速膨胀本金来让3年之后自己轻松的剧本就会很容易失败。
那我的建议是正常缴款。所以说房子不要买那么贵的嘛，你不要说因为我宽限期缴得起，所以去买那个封顶的，你就买稍微低一点的，然后尽量多缴。例如我刚才的例子我的房贷假设是2万2一个月那我其实能力上是可以缴到3万1。好，那这个就是我准备好的紧急预备金那把这个差额存到另一个户头存到一个数字以后，银行拿去缴房贷这样就 OK 了。有些银行会推出优惠的方案，像玉山就有推出这个越缴越省房贷。先说这没有业配就是刚好拿来举例我念一下划线的地方。当您有多余资金多缴本金时，可享有利率减码的好处就你多缴钱，它会帮你降利息。所以你到时候可以问一下你的银行，它的流程大概是怎样，每一间银行都不太一样。讲完了，我们整理一下，我们今天聊了应该要买多贵的房子。那我的建议是不要买到顶。例如你可以买到1000万的房子那你就去买700的就好，这样才会留有余力。因为你很有可能在持有房子的过程时间当中，你会遇到一些人生的转折，想换工作没有美德之类的。如果你每一次缴完房贷就几乎榨干你的荷包或是你用宽限期结果也是缴到你负荷的上限，你会不敢离职的。我说真的那这样你只会生活在痛苦之中。所以就买一个能力负担范围之内尽量最好的，那付起来比较轻松的房子，至少这样你可以存到一笔紧急预备金，大概准备个半年的预备金就可以了而这个比较有经济压力的时间就是前3年你只要真的缴了前3年的本金加利息以后你有遇到什么要用大钱的部分，这个房地产的转增贷理财型房贷这些技法就会开通了。你又不是要增贷出来，然后钱去买房贷，又进房地产，所以这个都是很正常的用途那这样你的人生就安稳很多。那我也提醒你了很多银行会提出那个多缴钱可以降利息的方案，你到时候可以问问看你合作的银行有没有配合这个。我都会先讲不然怕忘记。那个我先跟你分享一个我最近在做的玩具买房阿元高雄地图，这个是我做好玩的啦。你也知道我现在都住高雄嘛没事我都跑来跑去吃吃喝喝这样。索性我就把这些 YouTube 有推荐好吃的跟好玩的都在地图上标一标真的我平常没事我也是看一下人家拍高雄美食在讲哪些店我就去吃这样然后顺便把我做的重大建设功课我也给它写上去。如果你放假要来高雄玩或是来高雄看房子都可以来看这张地图，那就可以看一下附近有什么好吃的或是有哪些重大建设。你如果想要看这张地图的话，你就扫一下这个 QR code或是点开资讯栏的连结就会看到了。你也可以在 LINE 传给别人那记得要用浏览器打开不要导引到它的 Google Map 上。 Google Map 这个 App 打开后有问题，就用浏览器看就好了那顺便再推荐一下高雄自产的房仲店，我自己是都找高雄台湾房屋美术之星店，我的房子都是他们帮我处理的超过10年了。除了一般的买跟卖以外还有其他有的没的帮忙整理装潢拉租金或是出租找租客代租代管他们都能帮忙真的我们合作很久了我跟他说好一个行情价基本上都是可以卖到这个行情价格稍微往上一点点，速度蛮快的。没事他也不会一直来就打扰我们这样。我是真的很信任他们我现在的买卖持续都还是跟他们做所以你有房子高雄房子你要买或者你要卖你要装潢什么的，那你就加台湾房屋美术之星的 LINE说你是阿元的观众那助理他们就会好好的去服务你。我自己也有加他们平常也会 po 房子嘛，我跟你都是看一样的房子真心推荐。现在就加台湾房屋美术之星的 LINE 小老鼠 go 小老鼠5个 go 记得说是阿元观众那我也知道台北人虽然很多都跑来高雄买房子，可是台北人其实更钟情于自产台北一堆人问我有没有推荐的台北房仲，这是只能抬出我的前辈了来这个 LINE 小老鼠 buy 台北小老鼠 BUYTAIPEI 小老鼠买台北。台北市新北市他们都有服务新北很远远到淡水他们都有服务的，买或卖都 OK。这位前辈也是很厉害只要是台北相关我有不懂的重大建设或工程进度我也是都问他。他在地产圈也是很有名主要服务高资产族群。但先说前提你要自产台北市你实力就要够，这个是全台湾最顶级的巅峰战场自备要大概500以上吧，这就是常态
好啦，台北跟高雄我最推荐的房仲我都跟你讲了，那现在就加他们的 LINE，平常没事的时候就看一看他们 PO 的自产物件。我是买房阿元，订阅买房阿元，我先祝你老了有房也有钱。讲故事哦，在台北这座繁华的城市里，不论工作还是生活，都像一场永无止境的赛跑。对于许多小资族来说，买房与其说是梦想，不如说是遥不可及的奢望。正妹4号就是凡事都很谨慎小心，追求安稳的处女座。那他也是每天辛勤上班下班搭捷运挤来挤去的一员。他在金融业工作，每天忙得不可开交。对他而言，买房不仅是为了有自己的小窝，更是为了证明自己在这场生存竞赛中有赢下一个名次的记录。有一天，他决定开始寻觅自己的第一个家。工作11年的他预算本来可以买到一间价值1500万的房子，然而正妹4号并没有做这个选择，反而他听从了一位老朋友的建议，决定买一间就是大概1000万上下的温馨中古小屋就好。他想虽然这间房子在同事们的眼中可能略显保守，看起来还有点惨这样，但这样的选择能够让处女座的他在生活中去保有他的余地。毕竟谁知道未来会发生什么事情，他可能会想要换工作啊，或是出国进修啊，或是考专业的证照啊，这些都需要一笔可观的资金。那正妹4号的生活却在这个房子买了以后不久就遭逢了重大的变故，他的公司经营好像有出现状况，他也被 HR 面谈了。突然间手头上每个月的房贷都变成了他最大的压力来源。尽管他努力找工作，但市场竞争就很激烈，每一次的面试对他来说都是信心的打击。那在这个时候，之前的理财策略让他得以喘息。由于他没有把所有的资金都压在房子上，那他的缴款也有为自己留一点余地，他有一些储蓄来作为紧急预备金。那这半年的预备金就像是他在这场风暴中的救生艇，让他能够慢慢调整，重新寻找自己职涯上的方向。就在他快要放弃希望的时候，他有一个朋友告诉他一个消息，就是他的公司有新的职缺，专门针对同业的员工有经验加。他就报名了面试，那这次他就带着更坚定的决心跟更谨慎的态度。那他也不禁回想起买房时候的抉择，这个抉择不仅是财务上的，也是一种对未来的不确定性所做的准备。面试那天，正妹4号也不知道结果如何，但他知道这次的经历不仅让他学会了如何面对生活上的变化，更重要的是他明白了买房的决策不仅关乎现在，也是在为未来的可能性在铺路。正妹4号最终回到了职场，待遇比以前还好，压力瞬间小了许多，并且新公司有着他最喜欢的福利。对他而言最重要的一条是员工进修专业证照考试，学费可以依照缴费单补助 1.2 倍，这能让他省下非常多的钱，他非常满意。下班的时候，他在捷运上滑 IG， 意外看见一则格言，非常的触动他的心。格言上写着：留白才有空间迎接惊喜。